订阅哭姑不迷路，排位永远不失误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哭姑。对面是夸克，这场应该很难打，先买一个辅助中压压惊。好了，我要开始认真了，放战歌。现在要抓紧一切的机会顶他，他一爆他就没有什么机会可以赢我了。这不可以，骗他交了闪现下去，是可以，差一点点。OK， 我要让这个夸克知道，只要失误一次，这场游戏就会输了。还勾我没门，直接一拳下去，让游戏结束。好了，这集视频到这里喽，大家拜拜。